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K 老。今天呢，我要介绍的是我这艘船。有兴趣的朋友，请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看看，这里面有船舱，还有旁边也有救援小艇，一个国旗，镜子。我给你看我收集的乐高。请你们看一下我收集的乐高。收集的乐高真的很多，知道吗？我还有另一盒诶。那我还有，我打算加一个乐高城市。如果有什么建议，请你们告诉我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来摆设看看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玩过孤胆车神？如果玩过，请在底下留言。大家我还要做一个东西，另外，你是拍直播？你是上 YouTube？录影了？对啊，录影。你要上 YouTube？这是我第一部影片呢。有几部了啦？没有，这是另一个账号，所以是第一部影片。你就说乱账号了，YouTube。我这是 K 老的账号。你要我说让回来哦。你吃什么？够了。很臭诶，拿旁边点。你知道？没有啊。敬老尊贤是什么意思？你当然。要破40度的。破40度，日本。真的那么热？所以跟你说很热。你要40度呢。那我们呢？35度而已。没有，我们破38度，台北38度。我就说我们一样呀。
将钥匙圈。这个是人类自己做好，那的，才会这样子。今天好的，非常好。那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。